木卡姆是刹车人的日常生活。位于昆仑山下的新疆刹车县，历史源远流长，文化神奇独特，数千年来不仅流传着水神共工、农神后稷等神话，而且诞生了不可思议的十二木卡姆。在地图上，刹车只不过是一个指甲盖大小的县城，而历史上的刹车几度成为刹车国、瞿沙国、叶尔羌汗国，两汉时期就是西域三十六国中的强大王国之一。刹车的历史至少在三千年以上。刹车是古丝路重镇，位于丝路南道中端。新疆著名的木卡姆艺术之母阿曼尼沙汗就诞生于此。公元1541年，东察合台汗的王族赛伊德建立了以刹车为汗庭的叶尔羌国。汗国的第二代君王阿卜都热西提精通乐律，阿曼尼沙汗就是他的王妃。十二木卡姆是集音乐、文学、舞蹈、戏剧为一体的维吾尔古典音乐的大型套曲，连续演唱完全套的十二木卡姆最少需要20个小时。刹车的夏天是最繁忙的季节，为了一睹新疆十二木卡姆的惊艳传世之作，许多游客不得不提前半年预约档期。伊利哈木是刹车县十二木卡姆传承中心主任，随着演出临近，他的工作也比以往更加紧张。今天的刹车号称木卡姆之乡，天然地承载着充当木卡姆摇篮的使命。早在1986年，木卡姆艺术就首次走出国门，上了英国 BBC 广播节目，引发了全世界对他的关注。2005年11月，新疆维吾尔木卡姆艺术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评定为第三批世界人类口述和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成为中国继昆曲、古琴之后的又一个被世界认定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也是在这一年，买卖提图尔逊、玉素甫江、阿布莱提以及伊利哈姆四位散落民间的高手聚集在一起，成为了木卡姆乐团的领头羊。他们效仿古人规范整理散落于世间的十二木卡姆，教授学生近千余人。在这里，上至八旬老人，下至八岁幼童，都能或多或少地参与到木卡姆表演中来。伊利哈姆出生于艺术世家，从小对弦乐感兴趣的他，在家中有一个属于他的木卡姆乐器博物馆。Kadimde tamburlarını biraz küçük, addiyerek yasaydık gel. Evvelden karganda kadim tamburlar addi, küçük, ihçam yasındık gel. Ocağda köp, adam ruhayaydı, çık müzikin orlaydıgan, çık adam yaydı, çalıdıgan işte pek yok okşaydı. Asasiyatın küçük dairde, kümel iş karakterine.玉素甫江是刹车第一位国家级木卡姆传承人，也是四个人中年龄最大的一位。在玉素甫江看来，与身边的儿孙辈在一起共同研习木卡姆艺术，才是生活的最大乐趣。
咚哒当当咚咚当咚当当咚当哒当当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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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a mesaj bağında neyse okuduğunu şu olmuş dedi. Abdülmeyip annemin okuduğunu şu olmuş. Mane. Kesmişim.演出开始，一段类似念白的开场之后，乐器奏出欢快的音符，歌者应声而和，舞者即席而动。这些乐器继承了秋兹古乐的传统，借鉴了波斯、阿拉伯的外来乐器，包括竖箜篌、唢呐、壁笠等等。所谓木卡姆的本质特征就是特定时空中节奏和音调的有机组合。事实上，木卡姆在中亚、南亚、西亚、北非19个国家和地区都有分布，正与古代绿洲丝绸之路的轨迹大致相符。生长于绿洲的木卡姆艺术，这穹顶下的欢聚薪火不断，正是借由这条调地思路而获得传播与发展。